就差你一个啊！啊，咱今仔日要去倒位耍？阮嫂有特别准备上好食的三明治哦。歹势，今日出发的地点是厨房。啊？大肚帮了，这么紧？我认为今日还是留在厝内底较好，安尼我会当近距离观察麦麦甲伊妈妈亲子间的互动。啊，不过今仔日嫂就无用的呢，伊爱替新来的管家做面试。管家面试啊？哦，会照久，会真麻烦吗？其实上主要的，我是要看麦仔姐伊的人品，还有审查伊的资历。最后决定的哦，是我的大官。啊，那安尼，不如你即马甲麦麦做伙去做饼干，等管家来以后，才话用匙接手，安怎？啊，不过安尼可能会前功尽弃。比如一个水水的蛋糕交互我来烘，我可能会烘甲变作是黑炭，因为我是黑暗料理界女王。小姑姑，你可以做巧克力蛋糕，就算你烤焦了，大家都不会发现哦。哈，钟妹妹，你搁知影替你姑姑顾面子哦，上巧就你啦。哎嫂，其实阮大家他斗相共替你面试新来的管家呢。咱即马有心理专家伫的，我相信哦，伊对看人品应该是做专业的。安尼嘛对 ，Steven， 小等下就麻烦你，给阮一点仔意见。我吗？会用啊。留伫厝内底果然是正确的，安尼我就有机会会当帮姐过关啊。这你早就到，搁提早到，真有时间观念。头一个印象过关。林妹妹，你先入去准备，入去等姑姑。好，呀。啊，你好，你好，林明佳。啊。这位是今仔日替你面试的人，伊就是主改女主人，也是我的嫂。你好，你好。啊，这位是阮的心理咨询治疗师。请坐。啊，在先啊。哇，你的名足响亮的咧，你竟然叫做张曼玉。叫我 Miki 就好啦。你叫做张曼玉，伊叫做贾宝玉。啊，安尼我就雄雄感觉我的名实在就菜市仔名，有够无特别的。歹势啦，阮小姑有开讲生笑，请你唔通见怪。要毋过，互你先了解一下我厝内底人的个性哦，对你以后的工作嘛较有帮助。恁一家伙仔看起来敢感情恁真好呢吼。是啊，我甲我的嫂完全拢无顾啥问题，阮搁颠倒亲像是姊妹仔共款。Maggie， 我看你的履历，过去你捌当一个伫咧台湾工课的外商家庭内底做高级管家，你嘛捌办过茶会，还有 party， 嘛捌招待贵宾的经验，你的经历真丰富呢。是啊，这外国人的个性哦，一向拢较热情啦，所以因常常咧办 party 招待一寡客户，还有朋友啊，这是因往来交流的礼仪。真好，因阮大哥嘛算是相对上的人物。所以真需要有这方面经验的管家。外商家庭的薪水应该拢足好的啊，现在你要离开啊？这位小姐，真歹势呢，因为你今晚问的问题哦，涉及我前任雇主的隐私，所以我无方便回答你啊。啊是讲你若有任何问题，会用直接洽询引进我的中介公司啊，就会当去问到我之前雇主伊对我的评价，还有能力的判断嘛。啊，中介公司讲话敢会信你？这都亲像是有保险共款啊，拢嘛先爱推销出去才搁讲，啊，一定是讲好话，谁知影是真还是假啊？无，你会当用你家己认同的方法来判断我的能力啊。那安尼要安怎可以啊 ？Steven， 你敢有啥物好的建议？不如交互伊一个任务，安尼。比任何人讲的话较实在啦。嘛是，讲遮尔济哦，嘛比袂过亲眼见证。嫂，你感觉应该要出啥物任务，互这个管家？
还是你感觉互我来想？若是我一定拣一个上有挑战性的。爸，哇，遮老咧，啊，大拢伫咧客厅。爸，阮等咧面试新的管家啦。这位是美姬，伊的应对也个经历拢袂歹。哎，大家先。经历确实是真丰富，若是来管理咱这个家啊，应该是无问题。真是有这么拄好的代志啊！你之前工作迄个外商公司的总裁，我嘛有熟悉。一生不免做大人物，上届无嘛是咱。真是有这么拄好的代志啊！你之前工作迄个外商公司的总裁，我嘛有熟悉。阿麦克即马好，我听讲因太太啊，之前听讲有心，我拢袂赴打电话哦，甲伊恭喜啊！想要到你即马拄好就出现伫咧遮咧，啊无几去啦，我即马就打电话啊，甲问好者，啊顺便问伊，之前你伫咧伊遐工作的时阵，伊认为是好还是毋好？安怎？是为什么袂用卡理由是？毋是啦，应该称呼这位头家是周董事长啦吼。周董诶，假使讲一个月前你也要打这通电话，我绝对无任何意见。啊，我嘛有迄个自信，相信你绝对袂对麦克遐听到任何对我不利的评价，还是任何批评。也毋过，即马就算讲要我失去即马这块头路，我嘛会坚持，请你莫打电话给麦克，因为麦克男仔某的心情是我上该考虑的代志。续来我要讲的这个话，希望在场的各位拢会保密，绝对袂我泄露出去。事实上，伫一个月前，麦克的夫人伊小产啊，所以两人某心情真无好，毋则想讲要离开台湾，转去欧洲，所以我毋则会当离开因兜遐的头路。啊，若是讲周董诶，你即马这通电话若敲过，互因变甲搁较伤心，那安尼我就罪该万死啊！周董诶，你若是无要相信我讲的话，不要紧，我即马就会当离开啊。小丹，我相信你，嘛感谢你甲我讲，我才无做出失礼的代志。哎，无过我之前有听人讲，迈克伊自愿要请调转去欧洲的总部，原来是发生这款的代志，结果我竟然拢唔知影。虽然讲你只是一个管家啊，啊，不过你的心思非常的周密，这点我欣赏。慢慢生日就要到啊，过去啊，就请伊来筹备麦麦伊的生日 party， 就算讲是考验伊的能力，你感觉呢？爸，这个想法袂歹，我赞成。我嘛赞成。你咧，你敢愿意试看卖？我当然嘛愿意接下这个挑战啊，而且我相信这是上好的机会，会当证明我的能力。好，若是安尼，我就等你看。我看你安怎筹备一个，互我的乖孙感觉特别又搁难忘的生日趴。欢迎你。好呀。
好几关总是是鬼啊！